好没面子。哦，全在你了。你在哪儿？我住你在箱子里。就像不如住我就住来算了。我也想好，基本上躲不了哪里去，没得躲。你帮我盖一下可以吧？哎呀，谢谢。你觉得是躲在那个巷好，还是躲在这里好啊？下面会好一点吧。躲巷里面啊？下面。哎，问的怎么没问？哎呀，挺难受啊。一眼是冷的，整个感觉是哇。打开的话，那空气比较好一点吧。我不躲了，躲了一，我放弃。让乞讨接受检查。还差谁？志林，志林，啊，志林，各自注意，还有一名搜捕对象，请加强搜索。哦，还在搜索，还没找到。这里是长沙大警，让乞讨接受检查。注意草丛，有可能伪装。抬细一点，再抬细一点。B 区树林没有发现搜捕目标。A 区树林也没有发现搜捕目标。哎呀，树林哥哪去了？树林哥这么厉害啊？树林哥不会打车走了吧？这回香港了吧？还有五分钟啊，他一定能找得到我。哎，你这个颜色跟我的颜色蛮像的。哎，这里有一个洞，好像不错呀。你啊，大会不要在这里啊，他们就发现我了。呀。哎，我的 GoPro 呢？这里。OK， 我听听他们还有多久。请各组加强对隐蔽区域的搜索。再搜一下 A 区的竹林。你在这里搜一下，我们大山区域搜索一下。我听到那个狗的声音，很怕被他发现，所以一直没有动。上面一个区域，这一个区域，我觉得还要搜查一下。请搜索 A 区围墙附近。收到。你们继续搜寻吧，检查一下这个树丛里面。出来！发现最后一名嫌疑人。出来。哎呀，带不走，带走带走，准备集合。别动，别动，别动，小心，放弃抵抗。OK， 好。
蛮痛的，也动不了。其实那一刻是蛮恐惧的。哎呀，死了，可能缓过头了。老实点，精灵哥，精灵哥，我是最好一名啊，哦，不错，精灵哥，精灵哥这两个人呀，这个是重犯，重犯，精灵哥肯定抵抗了，啊，你这么厉害啊？厉害吧，我蛮会躲的呀，厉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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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最后一个哥，我们差点就收队走了，被宰，躲哪儿了？躲在一个洞里面，我天啊，他们抓了我之后我还尝试逃脱耶，啊，然后他把我压在地下，你尝试逃脱啊？对啊，难怪你是唯一一个两个人压回来的，就是前一段时间发生很尴尬的事情，哦，就一直到现在我还有心理阴影，就我甚至想能不能去把我名字去给改了。怎么把你名字改了？因为前一段时间我得了痔疮，就严重到走路都很艰难那一种。因为我是医学生嘛，我去我们学校的这个附属医院看，但是就病历本上会标一个小星号，表示是自己人。就那边我进了诊室之后就脱裤子检查。要讲这么细的吗？啊，您说您说，然后嘞？嗯，没事，你说。医生老师看了一会儿说，让我等一下，他再找几个人再过来看看。我当时吓一跳，就不应该啊，没有到会诊的地步啊。会诊？来了四个学长学姐啊，就和我说，我这个情况比较典型，他叫学生来试调一下，就说我们都是同学，然后让我当一下志愿者，然后问我有没有意见。就当时我无地自容，但是又没办法拒绝。了解。我就记着，嗯，当时满脸愁容嘛，就是把屁股掰了有快十分钟，真的。然后，那当时那个医院凉飕飕的风吹在我的屁股上，就感觉吹在我的心尖儿上。最尴尬的事情发生了，老师让我在那么多人面前提纲啊，我当时嘴巴都成了 O 型，我就忍着剧痛做这个动作，我就忍不住问了一句：“老师，那我可以放松了吗？”然后说完之后，我就很清楚地听到一个学姐笑了一下，那个学姐的笑声现在已经变成了我的噩梦，我走在学校里都害怕被人认出来，就不知道到底该怎么办才好，就觉得自己是不是要去改名字才能摆脱这样的心理阴影。我觉得改名字可能是并没有这个必要吧，我觉得小董你是说也没有什么用。反正戴了口罩。所以您是学临床医学的是吗？哦，是的是的，那你会不会也有机会去看到其他病人的一些隐私部位呢？哦，会有机会，但是我们会就提前先征求他的同意。那你会笑话你的病人吗？哦，我是不会的。其实他们也不会，我觉得你的学长学姐也不会，当时他可能笑的是就是可能老师把你给忘了这件事情，我觉得他一定不是笑你的病症，因为你自己是做这个专业的，所以你知道做志愿者就是对于学这个专业的同学来说有多么的重要，然后如果没有人愿意做这件事情，你们可能就是没有办法去看到很多真实的病例，然后你才会配合你的老师，哪怕自己再尴尬，我觉得你非常非常了不起，而且你还愿意在我们节目里面讲出来，就是你其实是心里我觉得是有一种骄傲的，非常心理非常强大，对不对？嗯，我觉得小林是这样的，那个你就是我们今天发现的小美好，小美好，你真的是一个非常非常可爱的男生，而且有没有告诉你你的声音很好听啊？哦，您是第一个夸我的，声音真的很好听啊。哦，有没有人告诉你你很风趣幽默呀？哦，他们说我很搞笑，对不对？因为我就听到了你的那个乐观，然后我可以跟你讲，小林，虽然你是非常尴尬，但是现在我不知道别人啊，就是我们四个，我们没有嘲笑你的意思，然后我们的弹幕里面也没有人在嘲笑你，他们只是在哈哈大笑，都是那种就是会心的一笑，对不对？嗯，我们这样好不好？这个小林，你要选一个，我们送一个小美好给你，好不好？嗯，好的，谢谢何老师。那我能选99号吗？当然，99号在景宝这边。哎，这个很好嘛。对，特别棒。跟自己约好，明天就快乐起来吧。能做到吗？我们小林。他一定能做到。可以可以。
我们所有的那个看我们节目的朋友都把那个小林真棒打在公屏上，祝福我们的小林好不好？小林真棒。嗯，好的。下一个需要采访别人的人就是奇哥，我，他要采访的对象，我们一起来看一看视频资料。你以为的欧阳靖，就是这个。实际上的欧阳靖，这个是左哥啦，这个是左哥。最奇妙的就是你一直在厕所啊，对吗？哦，哎。一分钟采访开始。我首先我想问问阿靖，为什么一直是这么出其不意，为什么经常会拍这种视频？刚刚那个视频我看的时候我都懵了，一开始有我的说唱比赛的一些经典的环境啊，但是突然从20年前rap 比赛跳到那个我们披荆斩棘哥哥办事的地方，我就真的我都疯了。办事的地方，我说我的出发点就是只想给观众们看到一些我们平时日常会碰到的地方。原本真的是我自己一个人，但是后来我拍完这个视频，我就给刚刚这位 Paul 哥，皇冠中哥看，他看完他就有一个反应，就是再拍一个，我要参与啊！其实就是这样。我们都知道 Paul 哥的习惯其实也没有那么多拘束，所谓那些东西，对对对，所以说很多东西都希望大家能够找到那个好玩的感觉。这个也是玩这种小视频的一个好事，就是个纪律。记忆。10年后20年后，我相信我们把这个视频再看的时候，都会可以笑得很开心。对。我们现在有一个词儿叫做社交天花板，就说这个人社交能力很强。靖哥一天发5条微博。而且你真的一直在回复网友，我要营业吗？对对对对对，用词很专业啊。我也知道，对于网友啊，给他点个赞啊，或者真的回复他一个分享，对他们来说是非常非常开心的一件事。他会把我给他点赞那一个点再发一条微博，他们也可能不知道。我看到他们那种的很开心的反应，也是给我一个很开心的反应，所以是互相的。所以我又说，哎，我希望可以当大家的那个充电宝，对吗？充满欢乐啊，正能量啊。他们也要知道是互相的，我帮你们充电，你也是帮我充电，所以就我觉得是好事来。所以谢谢不管是哪一个平台啦，网络的朋友们或者任何地方都会给我一些正能量的朋友们，我都要说谢谢，因为我那个充电宝都需要充电。对对，大家也会给你充电，真好真好，记住了吗？抓紧时间去留言。留言了，靖哥，可以可以。这现在还吹不响了？这个吹不响怎么可能？你吹不响，我试试看。你的嘴巴可以好看一点。他去了洗手间，不知道在干什么。一般吹这个东西脖子都是硬。我跟着他后面。这里叫贴这里，贴里吗？好听好听，好听吗？好听啊！掌声啊！啊，谢谢谢谢。咁难吹嘅咩？你们也吹一下。100块，一分钟之内有声音。我们等了很久了。接下来。我们将回到1996年。哦，96年，我们那年进入凤凰传奇的音乐时光，请领取你的时光信件。大家聊一聊1996年都有什么
96年港台流行音乐第一次进大陆，港台音乐进来以后，就我们这个摇滚乐就吃不香了。像小虎队边唱边跳，这个原来我们大陆是没有的。我第一次跟那个小虎队同台演出的时候，也是吓我一跳，真的，他们那个太火了。本来在最后谢幕的时候，所有的演员出来，几个小孩就啪就跑到那个观众席里面去了，哇，就那我们就这样子，怎么这样呢？不是一个玩法。对，那段时间，像我这样的人就演出就极少了。陈克老师，你最近几年就是做那种新的那种结合还蛮好的，蛮有意思的，就是比如说唱很多的流行的新歌啊，隐形的翅膀啊什么的。终于看到所有梦想的开花，记住的年轻人心的闪亮，会有一日这个也是没办法，这样真的其实我没办法，其实我那个没打算这么做。其实我现在听音乐只有在飞机上，可是我飞机上听的就我买的那些都是80、90年代的多，甚至70年代的。就现在这个孩子们的歌啊，我真的我一个都没听过，所以每次给我拿来一首新歌让我翻唱这个的时候，我就觉得这个怎么好啊？人家说这个现在特火啊，我就试嘛，我怎么一次都没听过。你看我唱那个蔡依林的那个什么来着，那个日不落、啊、对，日不落。你看我录完音我才知道这是蔡依林唱过的歌。啊哈，我是蔡家的，我妹妹你不认识吗？这也能听上？真的，我以为是个什么新歌呢。我大姐你认识吗？叫蔡琴，你认识吗？知道，认识啊。蔡琴的歌我还很熟。